嘛？哎，不是你又要睡了？妈，你要睡觉了？啊？早睡早起啊，明天上班了。你早睡早起啥呀你先别睡，我跟你讲，来，干嘛呀？等我睡了你再睡。那我等你睡，你等到啥时候去啊？爸，咱家每天晚上就你睡得最早。你看，闺女都看出来，你是不是也有意见？有一点。不是说我说你知道吧？你每天晚上第一个睡了，遭殃的都是我，知道吧？你把他鼾声，我简直是无法入眠的，是不是同情我？同情你，十分同情你。有的时候我在外面都听得见那鼾声。看见没有，星哥？哇，突然好尴尬。不是，我说的你好像无动于衷啊，你干啥呀？我发现了，这个人呢，上了年纪之后啊，他睡得啊，不像年轻小伙子的时候了，发现要早睡，不能睡太晚，熬不了夜了。爸，你每天晚上都睡这么早干嘛？洗澡是第一个，睡觉也是第一个，而且不运动就睡了。不仅比我睡得早，比你睡得还早，对，知道吧？这有一点说不过去。我跟你讲，我现在需要养身子了，我要早睡早起。你养什么身啊？啊，你顾及一下别人的感受行不行？啊？你睡着了，我都是别想再让我睡了。那你天天晚上没睡了？每天晚上我在煎熬中度过的。睡了没有？没有。天天晚上都没睡啊？妈，你怪厉害的。我厉害吧？我是硬睡的。快点，知道吧？活动活动再睡。在哪个家里都说不过去，老公要睡觉，你看老公老老实实的躺下睡觉也不行，睡觉也有错吗？不是你打鼾声，你睡着了真的。我睡着了，我哪知道我打不打鼾？你睡着了，你知不知道你打鼾不打鼾？我压根就不打的好不好？你怎么知道你不打？闺女，你给爸说妈打鼾吗？爸，这个我可以证明，我妈跟我睡过嘛，她确实不打鼾。哎呀，我跟你有点笑。我就没搞明白，你今天晚上一直打着我不让我睡是几个意思啊？这啥呀这是？别发了。起来，干嘛？你起来活动活动再睡。我今天活动了一天了都。我知道你活动一天，那先让我睡着了你再睡。我们俩都没洗澡呢，你就要睡着。等你睡着了还让别人睡吗？你几点钟睡？那也不能睡那么早啊，是不是闺女？听到没有？几个意思？意思就是不让你先睡。别怪我没给过你机会啊！把我的鞋子踢哪去了都？在这儿呢，活动活动。走。干啥呀？活动。你别推我呀！你快活动。哎，你推我干嘛？哎，干啥呀？哎，开门呐！你就这直接给我赶出来了？哎呦我的妈！你晚上不让我在这屋里睡了？态度那么硬，闺女，这下完了，妈妈晚上真的要跟你睡了。妈，你刚刚态度那么硬，现在怎么成这样了？不是，那刚才你也说了呀。我没说。看他现在把你给赶出来了，你今天晚上咋办？我跟你睡呀。妈，我也怕你晚上打呼噜。我不打呼噜啊。那你还是别跟我睡。不是，我今儿晚上跟你睡。你去求他吧。家人们，关键时刻闺女靠不住，还在找老公。星啊！星啊！你没听见你老公的呼声吗？哎呀！我刚才说错话了，开门！完了，芭比开门，星哥！家人们，看来星哥真生气了。星哥酱介绍来了，看样子今天只能跟闺女睡了。闺女，妈妈今天晚上只能跟你睡了。